季节不太擅长运动哟。啊，这样好了，我们来折纸飞机吧。一定不要离开哥哥的身边哦。写作业吧。马上就回来哦。Thank you.
这里是不同的世界。小菊来到这里，就无法回去了。姐姐，这里好安静呢。因为只有我们两个人嘛。小菊，会记得姐姐吗？橘子是善良又努力的好孩子呢。所以呀，姐姐的帽子送给橘子哦。然后呢，每当看到这帽子的时候，就想起姐姐说的话，好吗？那样就太好了。谢谢。
好久不见了哦，兔子先生。啊？想起来了，约好了，兔子先生，这次要好好的教我折纸飞机的。先生，快看快看，这个是燕子哦。娜娜，这个样子的话，是不是可以飞得更远啊？那能一直飞到天上吗？那样的话，兔子先生，请教我飞得更高更远的飞机吧。因为能把信送到妈妈那里啊，在纸飞机上写信，信就长了翅膀，然后就可以飞到妈妈在的天上了，对吧？那兔子先生，新纪录呢？那，兔子先生，今天很开心。所以，就算是传达不到，也没关系了。我知道的哟，纸折的飞机是飞不到天上的，所以阿妈也，大家也，天色不早了呢，兔子先生也应该要回家了吧？因为呀，因为到时候还会再见面吧。